巡逻舰通常都是各国海军用于快速突击任务的主力。该类型的舰呢，通常比大型水面战舰速度更快，但是仍然经常配备强大的武器和电子战系统。今天老兵就来给各位盘点一下世界上最快的7艘巡逻舰，看看谁才是您心中的 Top One。Top 7锦江级巡逻舰，最高航速27节，满载排水量600吨。该级巡逻舰的研发当初的目的是为了弥补山字级导弹巡防舰留下的部分防卫空缺，是光华3号计划的产物。该计划预计共建造12艘锦江级军舰，但是因为锦江级巡逻舰是台湾海军第一次设计500吨级军舰，因此呢，在设计上有不少缺失。在首舰完工之后，测试修改花了3年的时间才正式定型，后续量产在1997年后才开始进行。而这3年期间呢，山字级巡防舰曾安装海蟹树防空导弹，当作导弹巡防舰来使用，以作为光华计划系列舰交接前的垫档配置。到了锦江级服役后呢，这些山字级巡防舰才开始悉数退役。该级舰全长61.4米，宽9.5米，它的动力装置呢为2台德国产的 MTU-16A 型柴油机，采用双轴推进，续航能力呢3600海里。其主要武器为4枚雄风1型反舰导弹，1门瑞典伯夫斯40毫米口径单管速射炮，1座 T7520毫米舰炮，2座深弹投放架和2条 Mk6 型水雷布雷轨。这样齐全的武器装备使得该舰具有一定的反潜、反舰、防空、布雷等综合作战能力。Top 6木舍里布级巡逻舰，最高航速30节，最大排水量725吨。与中东地区其他国家一样呢，卡塔尔同样是以石油发家的，但是早期的卡塔尔海军力量只能用穷酸来形容啊。主力作战舰艇全部都是导弹快艇。为了改变现状，在2016年，卡塔尔与意大利签订了一大波造舰合同，其中呢就包括木舍里布级巡逻舰。从武器配置上看，该级巡逻舰的主炮为30公里增程炮的奥76毫米舰炮，并且安装有席尔瓦 A35 垂发系统，能够发射米卡防空导弹，可以对20公里范围内的目标实施直接威胁。同时，该级舰还布局了马林 WS 30毫米武器遥控站和反舰导弹发射器，其中后者具备发射飞鱼反舰导弹的能力。而在雷达方面呢，木舍里布级近海巡逻舰主要是通过3D 有源相控阵雷达来进行目标监测和锁定。据了解，该雷达是在 TRS-4D 型雷达基础上改进而来的，在 X 波段上发挥实际作用，拥有250公里远的探测范围。而它的火控雷达则是 NA30S Mk2 型火控雷达，该雷达能在 X 波段和 KA 波段上作业，分别可以对付中远程和低空近距离的目标。Top 5瑞典 VISBY 巡逻舰，最大航速35节，满载620吨。该级舰呢采用4具功率各为4000千瓦的 TF50A 燃气涡轮，再搭配2具功率各1300千瓦的柴油机，组成燃气涡轮与柴油机复合动力系统，并且它还具有2具 SR125 可转式泵喷射推进系统，可以为其带来较佳的静音能力与机动性，使其船舰的吃水降低，特别适合瑞典海军的近海潜水操作环境。而该舰呢是当时瑞典为了防守苏联海军而造的。当时由于瑞典海军规模与实力是有限，小型船舰上不太可能安装足够抵御苏联强大海空攻势的防空自卫系统，显然无法在开阔水域直接迎战强大的苏联海军。因此，打算采取防守的瑞典舰艇则朝着提高存活率而发展。基于这理念呢，新型舰艇需采用极高程度的隐身设计，尽可能的降低雷达信号，使之能够完全融入瑞典沿岸背景杂波之中。如此呢，便能在舰上装备有限的前提下，发挥最大的作战效益与生存能力。因此，它在各种讯号的抑制上也采用了最先进的技术与最极端彻底的隐身手段，使得该级舰也成为了世界上全面隐身舰艇的先驱。因此，瑞典也是世界上第一个拥有实用型隐身军舰的国家。Top 4印度维尔级巡逻舰，最高航速36节。维尔级舰呢是俄罗斯的塔兰托尔级舰的印度改进版本，它的满载排水量为500吨，动力系统采用2台 DR77 型燃气轮机，2台 DR76 燃气轮机，使其有着不错的速度。它的武器呢则配备4枚 P15 反舰导弹或者6枚 KH-35SS N25 乌兰反舰导弹。
以及一套 SAN-5圣杯近程防空导弹系统和一门76毫米奥托舰炮。在火力方面呢，也十分不错，再加上印度海军其他护卫舰群，即使是老对手巴基斯坦再怎么发展，在水面舰艇方面呢，也和印度有着较大的差距。Top 3，拉克萨马纳级护卫舰，最高航速38节。该级舰的原型是意大利的阿萨德级轻型导弹护卫舰。本来该级舰呢是专门为伊拉克准备的，但是却因为海湾战争后联合国的制裁而转手卖给了马来西亚，并且改名为拉克萨马纳级护卫舰。它的满载排水量为705吨，其主要武器呢为6座艾托马特 Mk2 舰对舰发射装置和2座3联装鱼雷发射管。其醒目的蝮蛇防空导弹发射装置位于前上层建筑后方，40毫米70舰炮炮塔则位于舰中部后方上层建筑，是马来西亚主要的海上力量之一。Top 2，俄罗斯的塔兰图尔级巡逻舰，最高航速40节。该级护卫舰呢，比它的前行舰纳努契卡还要小，舰长仅为56.5米，全宽仅为11.5米，由总功率为22000千瓦的燃气轮机驱动。而作为除了美国外唯一的全球性海军，苏联在研制各型大中型水面舰艇的同时呢，也十分重视巡逻舰这种小型舰艇的研发，并将其认为是海军整体作战力量中不可缺少的组成部分。因此，苏联早在上世纪50年代就开始研制了多种型号、性能各异的数百艘巡逻舰装备使用。而该级舰呢，除了在本国大量装备外，还向世界其他国家出口了近100艘。Top 1，沱江级多功能巡逻舰，最高航速44节。它是台湾自制的一款具备雷达隐身功能的穿浪型双体舰，可以与光华6号混编执行反舰任务。该舰由台湾民营造船业龙德造船建造，于2014年在苏澳港13号码头举行交舰典礼，并被命名为沱江。它的排水量仅有500吨，但是却搭载了多达16枚反舰导弹，反舰能力十分强悍，因此该舰呢在外界也有着航母杀手的称号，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快的轻型巡逻舰之一。该舰有着相对较大的长宽比，采用双体穿浪结构，可以有效地减少行波阻力。续航里程为3700公里，整舰最多可以乘坐41名成员，并且为了提升其生存能力，该级舰吃水较浅，可以在大型军港遭受攻击时，立即疏散至中小型渔港进行弹药和油料补给。它的吃水结构部分则是由铝合金打造的，能够大幅减少其触雷几率。在武器方面，沱江级巡逻舰可以容纳熊2和熊3导弹各8枚，舰首为一门76毫米舰炮，舰尾呢则是一座密集阵武器系统。这个火力在同级别的舰艇中呢，算是高载量的舰艇了。台湾海军舰队指挥部指挥官黄曙光中将向媒体表示过，该舰呢将和光华6号导弹快艇以及锦江级巡逻舰共同承担台湾近海快速反应部队的角色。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各位老铁对这些武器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对本频道感兴趣的朋友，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我们下期再见。